前演员刘涛优雅亮相 ICO 进入中国市场20周年活动庆典。当天身着 ICO 20周年中国限量柔裤8号系列的刘涛，用缤纷夺目的色彩、健康舒适的生活态度，为追求生活品质、品味精致女性消费者们注入了活力四射的穿着体验。不仅如此，作为 ICO 的中国区形象代言人，穿衣偶像刘涛一直对 ICO 的各种单品爱不释手。在当天的活动庆典上，女神不仅邀请了大家一起近距离接触品牌引以为傲的皮革与技术，还大方分享了自己从 ICO 品牌中汲取的生活灵感，娓娓道来属于品牌的魅力故事。其实我们的整个鞋已经越来越潮流，越来越运动，越来越青春，越来越酷，越来越风尚。那么同时我们也延续了我们北欧的一个丹麦的风格，简约时尚舒适。请大家拿出你们，我在里面。据悉，该片将于8月11日正式登陆内地院线。